天就这么霍霍光了？不可能，我一定要做梦。杨妹，你扇我一巴掌试试。好吧，我没做噩梦。九阶杂文不要了，和七阶金甲，十条差点就差点嘛。放上磁心吧，好歹两个连续。这波要是炸了，你那金甲就更亮了。你不说我也要放。今天这概率有毒，500个太阳就当做施舍给小陈，千万别炸了呀！我去，六连炸，这概率跟假的一样。可惜只抢救回来一个，浪费磁心还搭了两个配件。炸了六次，我感觉这是必成。可惜现在没有九阶配件。要不去买个枪口盒一下？我才300万，远远不够。把八阶枪口盒了，跟他拼了。你才有了一天的翻滚，要是歪了，你又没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要去痛痛快快哭一场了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